台北捷运芝山站附近有间台湾首间提供鸡肉生食的烧鸟店，他们的最新套餐有13道料理，沙拉选用烤过的鸡肉火腿，搭配花生苗、黑豆苗、金枣、金桔调味。昆布自鸡胸肉是昆布腌制过的生鸡肉，添加海盐、橄榄油、山西陈醋调味，尝起来像生鱼片一样鲜美。山葵鸡里脊烤至7分熟，粉嫩弹牙的鸡肉搭配阿里山山葵，滋味绝美。正肉是鸡腿肉，用宜兰3星葱磨成粉，搭配海盐来吃。鸡生蚝非常珍贵，一只鸡只有2块，搭配大红椒、青花椒、蛋黄酱，麻中带点微辣。古式茶碗蒸使用新港麻油调味，里面有鸡腿肉、鸡佛和香菇，是滋补养生的绝品美味。陈年花雕鸡松腐饭，用30年陈年花雕酒、汉关山米、鸡松、生食及鸡蛋搅拌，吃完1碗还想再来1碗。蒜头鸡汤里面的鱼豆腐是鸡肉浆加蛋白打泡制成，口感超绵密。最后再用比利时巧克力混合鸡肝、杏仁脆巧克力慕斯收尾，1天限量10份。